大家好，欢迎收看这个赛马报告，我是主持世荣。接下来明晚就是这个国际骑师邀请赛，有九场赛事，入面呢四五七八场形势一定混乱的了，因为有些外国骑师刚刚来香港，他不熟悉跑马地的赛道，啲马亦都他没有骑过的，所以发力点啊或者那个赛道几时应该转，即是平衡啊，他可能掌握得不是那么好，可能会有不同啊。比较稳阵呢可能是头场五班赛事，你说哇世荣五班赛事哪里稳阵啊，世荣关系先看档位嘛，先看坚仔档位，你会见到呢内栏那些马如果有实力呢相当地稳阵的。咁我哋一齐咧嚟睇下头场有坚仔先生，但系冇天气先生嘅预测。嗱，你可以见到咧头场军炮啊，咁我就拣咗做第一选嘅。其实你睇翻咧当时嗰个档位统计咧，啊内栏啲实力马，譬如爪王烈焰啊、如沐春风啊，甚至乎咧坚尼地嗰啲咧都系比较内档嘅。其实前四名率咧吓头六档都已经占咗五席噶啦吓，咁所以咧呢啲马相当稳阵。軍炮呢其實你睇返統計資料用堅仔呢佢以前贏過1650米嘅。如果你喺嗰個蓋耀往績嗰度呢再揀三甲呢甚至乎見到佢當時贏嘅係三班添。當時偉達未退休㗎咁仲做緊騎師。所以呢場馬佢落到五班呢馬雖然有退化但係呢能力上佢相當之高。咁內檔爪王烈焰啦，一檔啦留後，如沐春風都係噶啦。咁喺表表馬咧可能會跟前走，變咗咧佢軍炮咧至少都有個貼欄或者二疊幫佢噶咁所以呢場形勢咧佢相當理想嘅喎。嗱，咁如果咧大家中意呢個場次咧，可以選擇做深水頭場試試嘅。嗱，賽馬報告咧今次咧差唔多啦。如果中意呢個節目咧，歡迎訂閱。我哋下次再見，拜拜。